它的尾巴呢也有数的，一般呢是12个啊。我们从这边说啊，一边6个，1、2、3、4、5、6啊，那边呢也是1、2、3、4、5、6个啊。这个少数的啊，据说天津有的鸽子有18个铃的啊，就是6个啊。这个从这儿啊，这个飞羽上面分复羽的时候呢，就按它的大中小啊，我们叫小复羽啊，中复羽啊，外边叫大复羽。那么大复羽呢，就这点叫大复羽了。这一列飞羽的啊，或者出列飞羽的叫出列复羽啊。在鹰呢还有一个特殊的啊，就是这点啊，有那么几个毛呢。这个好像在鹰的第一个手指上长的，它可以打开啊，打开以后啊，这点呢叫小翼羽，就3个啊，就在这个地方，也就是在相当于这个位置上。下边呢，我们啊给大家画一下，我们单画一个鸟的翅膀啊。那么鸟的翅膀呢，它下边里边的骨骼呢，是吧？红骨、脑骨、腓骨啊，腕骨、指骨，在这个位置上啊，差不多啊。手指这部分呢，长的这是1列飞羽啊，这部分是2列飞羽啊，差不多一半啊，这个位置上啊，以上呢就叫复羽啊，下边这部分呢就是飞羽。一般小的啊，在翅膀上呢比较小啊，这个方向呢，它从外啊一个转到后边去啊。这个小羽毛啊，也叫隔羽的啊，像它也叫小复羽，覆盖的覆啊。过去繁体字是这样写，覆盖啊，覆盖上边小复羽。小复羽啊，一部分以后它逐渐变大啊，到这部分呢就是中复羽了啊，大一点了啊。